这是个啥玩意？河吗？你死在这里了？是欢还是河啊？妈的，出来2遍，都遇到什么东西了？在竹林里面，然后过来找了个花椒木。之前在那边找的，今天在这边再找一下，遇到了这个东西，也没看到外伤啊，还挺肥。那有小崽子了吧？你看这来头。看这脸，这脸是啥？应该是河吧，不是欢吧？这个公的，这是生殖器，我以为是奶头。公的没有外伤，没看到被夹子夹的那种东西都没过来找花椒木，不知道啥意思。看一下正脸哈，就是河。东西现在好像比较多，死掉了，不知道啥原因，都已经中毒了还是咋的？走了，继续找我的花椒木去了。到处都是被猛禽吃掉的斑鸠。我们这边的花椒都是这样的，你看，就没什么刺感觉。花椒树反正到处都是，长满了。这东西很能长，纸一掉到地上它就，但是没有那种长得是长满的那种，只发现了一颗前2天。看这里的花椒，这野的花椒长得跟他妈的人种的一样的，一片一片的，这河堤上面长的，野生的。到处都是，它这个籽掉到哪里长到哪里。像这种刺就比较多一点，这还是个小的，但是它不像花椒，上面结的是个果，结了个果，这个果的味道和桂圆干一模一样，那就不是花椒的。之前找到一颗很粗的，然后浑身长满了疙瘩，这个还小。就结了这个果，你们网上卖的应该都是这种，应该不是花椒，跟桂圆的味一模一样。我把它修剪一下，看今年会不会刺长了很多。反正大的基本上没有刺，这种花椒。看这是个啥？螳螂的吗？什么卵的包？螳螂的吗？野外什么东西都有，真的。你们觉得没有，是你们天天在家里面待着。那野外，你天天在这种地方，居然有什么东西都能遇得到，啥玩意？螳螂包，螳螂的卵，又遇到你了。很臭，之前在那边救助了一只，被车撞的脊椎断掉了，拍了片子，没有任何条件反射后退。不知道啥原因，可能毒死了。这大个地龙，这个里面有核物，我今天才看到。就那种会潜水的鸟，就像这种水里面就会有核物，它在这种激流里面抓那种水里面的虫子，啥玩意？鸡吧？谁家的鸡？是，这是个啥？什么物？
白金还没开始建，这几天疙瘩这种找不到，哎，有刺，然后都是疙瘩，像长得啥一样。普通的花椒就不是这样，它没有花椒味，不是花椒水。